有没有上海出发的邮轮？只有一艘船从上海出发，这个的行程呢是目前长江上最长的航线，要走到2400公里。一般的常规邮轮的经典航线，它只走三峡这一段，就重庆到宜昌，实际上只有600公里。那么2400公里的航线，除了看到原始的长江三峡3段峡谷，能看到山城的夜景，还有沿途的历史人文，穿过狗子坝船闸、三峡大坝5级船闸，还要到达下游江汉平原，整个行程大概需要11到12天时间。重庆出发到上海11天，上海出发到重庆逆流而上12天，所以您得有足够的时间，而且还有足够高的预算，才能选择万里长江行16800。如果说人生只有一次的长江游，咱们就选择最顶级的，这叫江山如此多娇，引无数英雄竞折腰。